干脆又读不到了。欢迎收看华强北打工的一天。刚坐下没多久，就有人来修电脑了。就是一直在重启。这不是重启，开不了啊。你换一个口试试。那个电一起来就掉了，一起来就掉了。那我先给你把电池断开看一下吧。我电池已经补包了。它这个就是一个电池问题，你看你自己的场景需求，家里的电池也可以3个小时左右，但是那种原厂的话，可能就5到6个小时以上。如果带出去比较长时间用，肯定用原厂的好。那我还是要原厂。OK， 立刻现场换电池。最近深圳龙舟水、赛格大厦都快被雨云吞没了。晚上7点，粉丝送修一台开机读不到硬盘的电脑。主板一个 IC 变质了，等于说。正常来说，它是一个1.3兆的电阻，它变成1兆了。1兆了之后，风过来的电压就大了，然后它芯片就不工作。但是你的电池也不行，因为电池的电压它鼓包之后，它也同样会把那个电压拉低。所以你现在你要么换电池，要么就插电用。插电用呗，反正你插家里用也无所谓。温馨提示：当电池老化鼓包，就会影响主板供电稳定性，导致各种莫名其妙的故障出现，比如频繁重启。接口失灵不开机，甚至硬盘无法识别，最好线下找师傅实机检测。